你做了一份动态履历，想配上音乐，可是却不知道去哪边找音乐，而且也不知道怎么把它们结合在一起吗？今天就教大家用免费的工具，快速完成这一切哦。酸甜苦辣不废话，都在我们客服真心话。上周已经教大家如何使用我们的免费工具来制作我们的动态履历，有各种范本，大家可以去挑选。那今天就要教大家如何利用这个免费的范本，配上音乐，让这份履历更加生动活泼哦。我们一起来学习吧。好 ，OK， 那上次已经教大家怎么制作我们的动态履历了。如果还不会做的朋友，可以点选上一集的内容，先复习一下。那当我们有这个动态履历的作品之后呢，我们就要将它配上音乐，让它更吸引人嘛。那今天要教大家配音乐的方式，就是到我们的 YouTube 的免费音乐资料库去搜寻免费的音乐哦。那很多人都看过 YouTube， 不知道大家是不是有自己的账号呢？如果没有的话，请赶快申请一个。那怎么申请就不教大家了，因为其实也蛮简单的，网络上很多都有教。那今天我们有一个账号之后呢，我们就登录我们自己的账号。登录之后呢，大家会看到是长这样的界面，就右上角会是你自己本身的 logo， 你账号的样子。点上去之后，我们要点的是 YouTube 工作室。那如果你从来都没上传过影片也没有关系，因为基本上它就是有这样子的工具让你可以使用。那么呢，我们看看怎么样使用免费的音乐。往左边这一排看都是它的各种功能，我们要点的就是音乐库这个选项。那 YouTube 基本上它所有的音乐就是免费的嘛，因为它让你上传到 YouTube， 所以它是免费让你使用。当我们点进去音乐库之后呢，它会有这么多的选项可以让我们去选择。那通常找音乐，我们都是找一个符合这个影片的气氛或者是风格。那今天我们要做的是履历嘛，就是让人感觉是比较平静，然后带一点点开心的感觉，至少让看的人感觉是开心的。所以呢，我们就从搜寻这边左边有个下三角形的图案，我们点进去，它会有几种选的方式。那我们就从类型跟情境上去选择。那类型我们可能希望有一点流行、轻松流行的感觉，然后我们就选流行套用。然后呢，可能它会比较偏向，它这一次可以套用几个选项，不会只有一个。情境，那可能这个情境也有可能是平静的、欢快的、快乐的，或是开心的，那都可以，大家可以自己去揣揣看。它只是缩小我们要选音乐库的这个范围。那我就选开心的套用。当你选好这个类型之后呢，它就会把所有符合这些类型的都丢出来给你看。那你可以这样子点进去，一个一个试听。你可以这样去做试听，有没有？你可以每一首歌都去听听看，你觉得哪一首比较适合 ？OK， 假设我觉得这首歌还不错， A Year Ago 还不错，那你会发现每一首歌后面为什么有些 instrumental 这个意思呢？它就是说乐器而已，纯乐器。因为很多歌曲它有人在唱歌嘛，那我觉得有时候有歌词的歌曲会让人比较分心，没办法好好专心看我们的影片的可能一些文字内容。所以呢，如果你是想要放在履历后面的话，其实我觉得放没有歌词的歌曲会更适合啊。所以我们就选这首 instrumental 的 A Year Ago， 然后呢，我们就按右边这个下载，它就会下载到我们电脑上去了。OK， 那我们就今天就使用这首歌来教大家怎么去把它剪到影片里面。好，那当我们已经把这个音乐呢跟影片都准备好之后呢，我们就放在一个资料夹里面。这首就是等一下要配的音乐，那这个呢就是等一下我们要制作的这个动态履历的影片档。好，接着呢，之前有跟大家讲过有个剪辑软体叫达芬奇嘛，然后也有教大家怎么去使用下载。那如果还没有下载的朋友呢，可以先点选我们上次那集，按照它的步骤一步步去下载完成就可以了。那里面也有很精确的这个达芬奇完整的这个简易影片的教学，大家可以进去看一下。今天这集只是要快速教大家如何套用音乐，然后输出影片档。好，那首先呢，我们先打开达芬奇的软体。达芬奇有分免费版跟付费版。那基本上一般人我们用免费版就非常够用了。打开软体之后呢，你会看到这样的界面，我们就点2下，让它开启一个新的专案就可以。那首先呢，我们就是要打开我们的这个资料夹啦，我们要把我们的音乐跟影片都拉到我们的这个资源库里。左边这一条就是资源库，我们就直接按住影片不放，然后这边有个加号的时候把它放手。他会问你说你要不要改变这个影片的格律。那一般我们只是要做简易影片嘛，我们就让它改变就好了，就是让所有剪辑的这一条的格式跟我们这个
影片的格式是一样的。然后再来呢，我们加上我们的音乐，点上我们的音乐之后，一样拉进来放手，有出现加号就可以放手了。那接下来动作非常简单，等一下很快你就可以输出我们的这个动态影音的档案了。首先呢，先把我们的影片拉到右边下角这个时间轴里，放手之后，它就会出现一整个长串的这样子的图案。接着呢，我们就把我们的音乐也是按着不放拉进来，然后最后呢，我们就调整我们的影音的长度，保持一样就可以了。当你看到箭头靠近尾巴的时候出现这样子向右的符号呢，我们就往内拉就可以了。然后你就会发现 ，OK， 那整个影片档大概就是这样。好，那缩短之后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到底这个影片配上音乐是什么效果呢？还算可以嘛，对不对？好，接着呢，我们的影片配上音乐配完之后呢，如果你这个时候还想加一点音效的话，那你就可以把我们的音效档也陆续拉到你想要加进去的片段就可以了。那最后呢，我们只要选择把这个有音乐的这个影片输出就好。那我们就点选最右边最下面右边这个火箭，按一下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选择我们的影片输出格式。那基本上我们不要太复杂的话，我们就按照我们的 custom， 就是它预设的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的 browser 就选一下我们要存放的位置，那我们就选择我们的位置，然后帮它取个名字，比方说这叫影音履历。然后下面基本上就也不太需要改了。如果你真的要改细节的话，那你就要学更完整，就是影片怎么设定会最好。那它这边 custom 已经帮你预设好基本 OK 的这个画面了，我们只要选择左下角这个加入，让它去渲染就可以了。那按这个之后呢，它不会马上输出影片呢，我们要到右边右上角这个画面来看一下。这个呢就是等待被输出的影片，你必须再多按一个 Render All， 就是执行这个渲染，它才会开始渲染出一个真正我们需要的影片。好，那它会跑一个像一样绿色的这个线条，等它跑完之后，恭喜各位，你的影音履历就做出来咯。OK， 已经输出完了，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制作出来这个影音履历吧。今天的分享你都学会了吗？相信经过这几集的这个履历教学的方式，每个人都可以做出属于自己个人特色的动态影音履历咯。那祝福各位在求职的路上都可以很顺利的找到适合自己的工作。如果你喜欢我们影片的话，别忘了帮我们按赞、分享，顺便开启小铃铛哦。我们客服真心话就下次再见啦，拜拜。